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师姐洋洋。首先感谢大家的一直以来对我的喜欢和支持。这1年多的时间啊，一直跟着师傅学酿酒，学到了好多。最重要的2个字是酿酒。一开始的话呢，我以为酿酒吧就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，不就是说里面加一点水果啊，加一点白酒，然后加点糖，放着就好了嘛，就是这么多简单的事情。然后等到我深入学习了之后，才发现原来酿酒并不是只有这一种方法，就像现在学习的用微生物来进行发酵，也是一种酿酒方法。虽然酿酒的由来呢已经无从考究了，但是传承下来啊，这深入的研究确实是一门很好的艺术。所以后期的话呢，我还会跟师傅跟大家一起来创作更好的作品，然后也希望大家呢也能够一如既往的支持和关注梁老师。好了，那在这里提前跟大家说一声新年快乐，拜拜，明年见。